和周星驰剧照。说起吴孟达，谁不认识啊？虽说他演的角色大都是配角，但在观众心里那就是主角没差了。吴孟达和很多明星大腕都合作过，不过还是和周星驰最搭，要不然怎么被誉为黄金搭档，并成为喜剧电影一块金字招牌？吴孟达人称达哥或达叔，在香港电影鼎盛时期，他与周星驰合作，成为搞笑无厘头的黄金搭档。踏入影坛20多年，他从未主演过一部真正意义上的电影，全以陪衬身份出现。他甘当绿叶，一直为大牌明星做绿叶，成为香港演艺圈演技精湛的金牌配角周润发。吴孟达在娱乐圈中好友很多，其中巨星周润发不仅是他的同学，更是他的挚友，两人曾经友好的程度到几乎每天都要见面。但是这社会上的诱惑太多了，很早就成名的吴孟达很快就迷失在名利中，终日沉迷于赌博、喝酒、女人。然而这种人一般都没什么好下场，很快他就欠下了30万的赌债。当时30万并不是一个小数目，吴孟达一下跌到了谷底。这时他的铁哥们周润发因为主演了《上海滩》中的许文强，试图一路飙升。周润发平时慷慨仗义，拿出30万对他来说并不难，于是吴孟达立马跑去跟他借钱。没想到周润发一块钱都没给，只甩给他5个字，你自己解决。吴孟达寒透了心，在自己最困难的时候却不肯伸手帮他一把，算什么朋友？他恨死了周润发，发誓跟他老死不相往来。当时吴孟达很难接受，虽说这样的话从一向低调谦和的发哥嘴说出来，无数网友也纷纷表示不敢相信。电影拍完后大获好评，吴孟达不仅还清了债务，还一举拿下当年金像奖最佳男配角。颁奖现场周润发也在台下，吴孟达瞥了他一眼，没理，只顾着向导演表达感激之情。导演却突然说了一句，你最应该感谢的不是我。原来当年向导演大力举荐吴孟达的正是周润发。吴孟达的视线模糊了，吴孟达他曾经以为自己看透了人性，原来只是没读懂朋友的善意。他终于明白，如果当时周润发拿出了那30万给他，他还是会在赌场上输光，还是会在夜店喝到烂醉，还是会在堕落的深渊里永远都爬不起来。可怜的处境不会带来救助，只有坚韧不屈才能博得尊敬，这才是当年那个最好的哥们儿真正想要告诉他的话。有位漫画家画过这样一张图，井里的人伸手求助，井外的人出手相救，但相隔太远根本够不到。井旁边一架梯子正尴尬地躺在地上，有时向你伸出手的并不是真正的朋友，摆在眼前的帮助